大家好，这里是一球，欢迎来到今天的生涯模式。我们现在在英超积分榜上呢，57个积分，连把这个积分打上了57个积分，高居第一，领先排名第二的切尔西16个积分。鲍尔森卖走了，鲍尔森去哪儿了？埃弗顿，这几个最贵的交易都是我折腾的，贝利啊、巴舒亚伊啊，还有我们卖给利物浦那个中场，瞎折腾呗。蒙特内格罗，怎么可能卖？蒙特内格罗已经报到4000万了。可能因为年龄小，数值高了4000万。蒙特内格罗其实是我目前为止用起来，我觉得最顺手的青训，比戴维斯还好用。加上比赛主场对西南姆维奇，我们直接模拟过去吧。其实联赛输赢对我们来说已经不太重要了。我估计我到赛季末把所有联赛都模拟了，应该也是冠军，跳过。因为先发实力太强了，所以主场比赛只要都能赢下来，那就是好多积分，第二名根本追不上。下场比赛客场对切尔西，能不能换到替补锻炼一下年轻队员嘛？迪巴拉稍微调整一下，因为鲍尔森走了，巴舒亚伊来吧。切尔西，你们现在前锋是谁呀？你们拿谁进球啊？姆松拿哦，他切尔西去买米利科了。我昨上期就说，我应该等最后一刻再同意这个巴舒亚伊的合，这样给他们时间商讨了米利科的合同了。跳过，姆松拿进球，1-1战平也可以接受。我们现在领先排名第二切尔西17个积分，莱斯特城好惨呐、啊！而且我们应该还会再送给他一副跳过，果然3-0，后卫还上阿里博格巴、迪巴拉。欧联杯32强对手是莫斯科中央陆军，客场对莫斯科中央陆军，替补阵容吧，自己踢吧。特里索一脚搓射。哦，立柱特里索，我的天啊，竟然没进！我管客场战平也可以接受吧。然后我们到了下场比赛，是对埃弗顿的足总杯客场，首发阵容。迪巴拉，哎，可以再往前趟一步，射有点早。你还能有更糟糕的事儿吗？后场被吹个点球，全场博格巴躺地上，你是跟我开玩笑吗？刚才那个怎么会是个点球呢？博格巴什么时候伤的呢？漂亮躺，我去，哎呀，就这么一会儿射三角门。迪巴拉漂亮1-0，这个球竟然传过来了，然后射的竟然是这种角度，你脑袋疼吗？迪巴拉漂亮立柱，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后卫就让开，又是迪巴拉2-0。阿里3-0，客场3-0还是赢下，虽然比分看着很大，其实进第一个球之前踢的还是挺艰难的。表现最好的是拜利，一个进球，一个助攻。其实他那进球和助攻都是锦上添花型，没什么意义。我要是给家里援的话，应该还是可以给迪巴拉吧。博格巴伤3个月，迪巴拉应该没事儿。主场用啥人物模拟过去算了。电脑换上灯，放了特里索不上。主场跳过，主场3-0，我们这个首发阵容还是很猛的嘛。迪巴拉没有进球，阿里没开二度，拜利啊来之后进了一个球，内马尔有伤，内马尔是6周，开场3分钟就被对方墨菲进了一个跳过，蒙特内格罗进球扳平了，可以接受，这输了都可以接受，没所谓。主场对曼城，替补阵容接着踢吧，年轻队员正好有一些机会，曼城最近状态不错嘛。2-1胜了巴塞罗那，跳过1-1战平，理查德森进球，哎，也可以接受。
曼城已经开始上伊赫纳乔，嘿嘿。其实像这种队伍不买前锋买他们后卫会不会对他们伤害更大，就像曼联一样，虽然前场那个美如画，但后场实在是跟屎一样，这成绩也上不去，削弱对手是不是可以直接买对方的首发门将这类的或者直接买对方的，就是把主力中后卫都买空，后卫还便宜。客场对拉齐奥，首先是踢客场，我们换到首发阵容，我们自己踢这场比赛吧，不小心摁过了。我们看拉齐奥都有谁吧，其实不是不小心，我实在懒得等了。左边前卫迪奥、伊莫比莱、安德森，左边后卫卢卡库，前没怎么感觉没怎么动啊，这些人还是那些人啊。迪巴拉，被连续铲了两下，他都没倒地，还是选择射门，因为人不倒地。蒙特内格罗，迪巴拉漂亮啊！不是迪巴拉，蒙特内格罗，90分钟绝杀，一个非常关键的客场进球。这时候感觉电脑压上了，电脑摆大巴的话，不会出现这种传球的空档，或者说这么多的传球空档。客场拿了一个净胜球，刚说主场模拟过去，结果来一场对利物浦的足总杯啊！踢不成，我们自己踢吧。哦，白玩多。戴维斯，哇，竟然踢高了！嘿，立柱管真牛掰，那么大门你踢那么高干什么？机会啊，管跑不动跑到被人家追上，我的意思机会我以为是个单刀机会。戴维斯绝杀的机会进了 ，yes， 又是绝杀。电脑为什么每次就不明白为什么就是 AI 控制队友每次在最后阶段都压他们靠上干什么？戴维斯左脚，我们还是主场，你作为一个客队，最后九十分钟的时候你突然压上是什么节奏？1-0，凭借戴维斯的进球。趟入了下一轮，回到主场对拉齐奥，我们换到首发阵容直接模拟过去。我们直接跳过吧，主场2-0，迪巴拉梅开二度。今年觉得迪巴拉买是最值的，能解决我们进球的问题。德国的，这应该是欧洲杯的预选赛吧，小组预选赛，我直接模拟过去。第一轮是1-1战平了匈牙利，第二轮是3-0战胜土耳其。德国出线应该没什么问题，中后场还是挺强的，可能差个好点的前锋而已。我们现在英超呢，在还是排在第一，积66个积分，排名第二的曼城是54个积分，差12个积分。足总杯我们对手是切尔西，我们为什么不是对博尔顿呢？抽签抽的吗？还有西汉姆和博尔顿。欧联杯是皇家社会对荷兰那支球队，还有那是瑞士一支球队吗？对法甲尼斯吧，应该是巴勒特利在那支球队。然后我们是对菲卡竞技，反正是葡萄牙的一支球队。热刺也出现了，对瓦恩西亚，迪巴拉13个进球，高居射手榜第一位。人家的纽卡斯尔表现不错嘛，11个进球。助攻榜上阿里有9次助攻。好，我们今天这期生涯模式就先到这里了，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拜拜。